刚才你怎么神神叨叨的呀？不对呀，我说珠儿，你刚才就没听出鼓声有点不对劲吗？哎呀，我这脚站久了有点酸，你给我捏捏。上次拜图仪式，这鼓被你埋在土里那么长时间，受了点潮，鼓声翻闷，应该也没有什么问题吧？可是咱们每次敲鼓的时候，山上的黑猿都会叫。为什么这次敲鼓的时候，山上的黑猿没有叫呢？哎，对呀，本来敲鼓的时候，这黑猿都会满山乱跑的。难道这鼓是假的？我怀疑啊，咱们的鼓被调包了。可是这鼓一直跟着咱们呀。只有上次拜图的时候被埋起来过，真的要是被调包了，肯定就是那个时候，肯定是那个寻相。我早跟你说了，它不是什么好东西，什么把骨埋在土里，这个藏宝图才能现身。我看你呀，是中了他这个妖孽的邪了。哎呀，可是我的确看到了藏宝图里显现出美女的图案了。你听没听说过这事儿啊？信则灵，不信则不灵。你就是太信他了。可是寻香他毕竟帮咱们解开了百花图的秘密了。至于熊皮骨是不是被掉了包，我现在也说不准呢。什么说不准呢？就是他把骨给换了，除了他还会有谁啊？我都说了别相信他。你想想看，他为什么要把这个骨埋在土里？就是要对熊皮骨下手。这熊皮骨就好像是男人，这百花图呢就好比是女人。男人追女人，女人肯定会害羞，如果熊皮骨不藏起来的话，女人就害羞，永远不会出来。明白了吗，大当家？如果真的是熊皮骨被偷偷换掉了，那么寻找宝藏的线索不也就断了吗？要不你再仔细看看，你们家的骨你自己都认不出来啊。关键是我看过了，看不出什么问题啊。如果这个骨有假，而且还是寻香干的，不行，我得下山去试试他的深浅去。哎，你还下山去问寻香啊？你是不是想做赏花人呢？还是想跟他去幽会啊？哎，我说我的姑奶奶，真没有，你怎么又这么说我呀？我告诉你，如果想要抓住男人的心，就不要整天把男人泡在醋坛子里，泡久了迟早是要馊的。要馊也要馊在自家坛子里，总不能让那个狐狸精连皮带骨把你给吃了吧。我说珠儿啊，你现在说话很损呢，你是跟谁学的啊？如果你要真这么说的话，那好，那我还真得尝尝被吞掉的滋味。那要变馊了再被他吞下去。我说不惯你。行了行了，咱们不说这个事儿了啊。我现在还是觉得不踏实，我得下山一趟。哎，你。珠儿姐，刚才听见你又说大当家，你又到外面偷听了。我倒是想泡你的醋坛子，可我没这资格呀。马槽里多出来个驴嘴。珠儿姐说话什么时候变得这么损了？珠儿姐，看来我是低估了这个傅红标，他没那么好对付。人不人鬼不鬼的。
这沈寻香真是吃男人心的毒蛇。 怎么又是你呀？我在这儿看熊皮大鼓啊！你这大半夜的，你在这儿转悠什么呢？我到这儿来干嘛？这珠儿姐，鼓在这儿怕不安全，过来看一下，有你在我就放心了。姐呀姐，这鼓敲坏了，我可担当不起。 你在这儿干嘛？啊，杨毅让你看着我吗？行啊，看紧点。我哪儿敢啊？走。珠儿啊，不瞒你说，我这心里呀是真难受。我对蟒袖山是忠心耿耿啊，可你看我这落的。 有什么事儿啊？别在心里，别在心里呀、啊，迟早会出事儿。珠儿，你看到了吧？大当家的是真顾着李大炮。我觉得呀，是寻香一伙在搞鬼。你跟李大炮啊，都是半斤八两，乌鸦落在猪身上，谁也别嫌谁黑。哎，珠儿姐。 你要是这么说话，那我就不奉陪了。怎么，说到你要害了？要害，我就是想听实话，你也别跟我绕弯子。好，那我就告诉你实话。 我就是看不惯，那李大炮和寻香合起伙来祸害咱蟒袖山。我本来是想除去李大炮的，所以才让他来偷骨，可没想到啊，他倒是反咬一口。算我倒霉。你敢发誓，你说的都是实话？半句谎言。 天打雷劈！珠儿啊，杨毅为了寻香，连你的话都听不进去了。你可是为他出生入死啊！我看着都寒心。行了，不说了。再说，会影响你和杨毅的关系。我喝顿酒，醉一场就好了。走了。 哎，喝酒算我一个。你这么提防着我，还敢跟我喝酒？有什么不敢的？蟒袖山只有你副参谋长的酒量我没有领教过。走，请。 珠儿，我敬你。干了。珠儿啊，这从来只见新人笑，哪里闻得旧人哭啊？大当家的呀，也太不懂女人心思了。上次那崖边仪式。 他对寻香，那可是言听计从啊。你是说，崖边的仪式？你敲鼓的时候，有没有感觉什么不对？难道有什么不对？我怀疑，寻香故意把鼓给埋了。
是为了用一面假的鼓和真的鼓调包，那怎么了得？ 杨毅就是怀疑这个蛊是假的，这才下山去找那个狐狸精问个清楚。要我看，还问什么？直接抓上山来，大兴一动，我还不信他不招了。他就是心疼那个狐狸精。我听说，要想找到宝藏， 熊皮大鼓和鼓槌缺一不可，必须用那个鼓槌敲熊皮大鼓，才能找到去宝藏的路。你知道的太多了，我这不是为了你好。你要是能把鼓槌捏在手里，杨毅还不服服帖帖的？宝藏啊，宝藏！ 所有的事情都是宝藏惹出来的。一个女人，不就是想跟自己的男人好好过日子吗？要宝藏，有什么用呢？来，不说不开心的，咱们喝酒。 情况这么紧急，还得动用紧急联络信号。杨毅下山了，杨毅现在在山上跟众人闹矛盾，好像开始有些不信任了。什么？他是一个人吗？一个人下的山，千真万确，是朱二喝多了，亲口说出来的，不会有假。杨毅这次下山是去找寻香，好像跟熊皮大鼓有关系。我琢磨着，好像是杨毅怀疑寻香换了熊皮大鼓。 怎么这事还跟寻香有关系？不行，我得赶紧回去跟团长汇报去。哎，对了，啊，傅红彪现在什么情况？哎呀，都怪我，这次没能除掉傅红彪，是我小看他了。最重要的，是杨毅好像不是那么信任我，尤其是那个朱儿，处处提防着我。大宝，这么说，你的处境很危险啊，要不？ 你赶紧撤回来吧！不行，好不容易才打入他们内部，不能就这样放弃。兄弟，你别那么死心眼行吗？这几个土匪算什么东西啊？你听我的，立刻撤回来。那宝藏了，啊，快走吧。这点沟沟坎坎，我还能对付。那行吧，你自己见机行事，保护好自己就是最大的胜利。放心吧，我走了，赶紧走吧，到啥时候了还婆婆妈妈的？哎。 哎，对了，我告诉你啊，我在山上这点事儿，别告诉团长，省得他不放心。行，走啊，你自己留心点。哎，寻香。
傅红彪说的有道理，我是该给自己留条后路。鼓槌在我的手里，才能拿住杨幂的魂，不然，他迟早要跟许翔跑。哟，王干事，来坐。这个时候找我来，什么事？杨毅下山了。杨毅下山了？谁告诉你的？傅红彪说的。就是他。这个时候，杨毅下山是什么意思啊？他说呀，杨毅怀疑他的修屁股被那个徐晓给换了，他下山要找徐晓问清楚。换了？真熊屁股在徐晓手里？这个吧，倒不敢肯定。傅红彪说呀，这是柱儿说的。哦，杨毅这个人诡计多端，也可能是放了个烟雾弹。想告诉人们，说熊皮骨已经没什么价值了。哎，这傅红彪还说了什么？他让我呢，帮他的忙，把那个杨毅给抓住了，说那个鼓槌已经在他的手里了呢。昨儿那个傻姑娘根本就不是他的对手，叽里呱唧的哄着他乖乖的听话。只有把那个杨毅给抓住了，他就可以杀掉李大炮，就能成为山上的大当家。哼，打了这个如意算盘。我告诉你啊，这傅红彪虽然现在还暂时是咱们的人，可是如果真的帮他抓了杨毅，他控制了蒙秀山，以后听谁的那可就说不定了。这事儿啊，咱们还不得不防。就是啊，王干事，傅红彪这个小娘们儿，就是变成个孙猴子也逃不出你这尊弥勒佛的手掌心儿。行了行了行了，别净捡好听的说。我想想，这次杨毅他下山到底是来干什么的呢？如果现在抓他的话，不但会跟我们成死对头，而且那宝藏也得不到了，到时候我们就成了为他人做嫁衣的笨蛋。那么就让那个杨毅来去自如啊。是不能便宜他，既然他下来了，就别怪我们对他不客气。我干事，不是说不能抓吗？还要抓呀？当然要抓，不过这事儿那得交给杨忠去抓呀。我们把消息告诉杨忠，让杨忠去抓杨毅。哎呀，我干事真是高啊！你看这样，我们不管抓不抓杨毅啊，这个事儿呢，都怪不到咱头上。到时候，啊，如果他傅红彪不受咱们控制，咱们再打着土匪的旗号把杨毅给放回去，这时候，啊，咱们还落个救命之恩的头衔，叫他继续跟咱们合作。他杨毅不是讲义气吗？啊，到时候他不会撇下咱们，独自行事了。哎，对呀。哎呀，你看我这个秃头脑子怎么就想不到啊？不过王干事啊，如果杨忠不抓杨毅怎么办呢？哼，不抓那就更好说了，到时候我去师部告他，就说他跟他的土匪弟弟有牵连，我要让他吃不了兜着走。哎，服了。哎呀，王干事真是服了。哎，一试两妞，既不得罪杨毅，还让他吃亏，最差的也要算计杨忠一把。哎呀，真是妙了神笔呀！我吴耀祖啊，简直服了，服了，服了，服了！行了，行了，行了。得到最新情报，杨毅下山了。你接着往下说呀。哦，对，那个杨毅怀疑寻香把他的熊皮骨给调包了，所以想下山向他问清楚。这不可能，
寻香根本就没有跟我提过熊皮大鼓的事儿。寻香最近一段时间有点不对劲儿，尤其是看你的眼神。哎，我说你能不能琢磨点正经事儿，说正事儿。完了，完了，完了。团长，哎，王干事，团长，有新情况啊？说，这其他人，这都不在，放心说，来坐下。哦，团长，据我所知，杨毅秘密下山了。你是怎么知道的？又是李大炮说的？哦，上次啊，我说打入敌人内部的那个李大炮啊，其实是为了掩护真正的内应。当然，这个内应是谁，我不能告诉你，这是保密工作的原则。杨毅下山，先别动他。我倒是要看看，这小子究竟有什么目的。据我分析，可能杨毅下山是为了拉拢吴耀祖。不过你放心。我已经告诉吴耀祖了，如果杨毅真的出现了，就一定要抓住他。不过这也可能是敌人虚晃一枪。哎呀，你这可能净说些没用的，说了半天也没说清楚什么东西。他下山的目的是为了找寻香。找寻香？为什么？这也是我为难的地方，团长。我也知道你跟寻香特殊的关系。所以刚才犹豫了半天。王干事，我跟这个沈寻香是正常的工作关系，不要想的那么复杂。说正事，有一件事情我没告诉你。上次拜图一事之后啊，寻香拿走了杨毅一件要命的东西，所以这次我们不如趁此机会把杨毅抓了，山上群龙无首，这样就可以趁虚而入了。要慎重。那好吧，团长，我就听你的命令。啊，你们商量，我先走了。好。杨忠，我倒要看看你们两兄弟怎么面对面。这大炮是咱自己的人。只有你我还有刘政委知道，这王昆山是从哪得到的消息？大炮会不会危险啊？不要自己吓自己，大炮的能力我知道，不就是闯个土匪窝吗？没什么大问题的。你说这个王干事厉害啊，蒙秀山的消息，他比大炮还灵通。他就是下几级。团长，那杨毅到底抓还是不抓？到底哪棵树的影子才是对的？谁？我来了。哟，大当家的，你怎么下山了？大当家的，这是什么风把你给吹来了？沈香，你是不是做了什么对不起我的事情，所以特别派我来找你？你这话什么意思？我们家的熊皮大鼓去哪儿了？熊皮大鼓不是在山上吗？到底怎么了？沈香，我念在你是我大哥女人的份上，我可以不为难你，
但是有你这么做人的吗？行，我甚至可以理解你。你拿了我的东西，自然有你的道理。可是你拿了我的东西，总得跟我说一声吧。再说，咱们俩现在是合作关系，你这么做人，你觉得合适吗？你是说我偷走了你的熊皮大鼓？你凭什么这么说？好，那我就告诉你，自从上次拜徒仪式之后，熊皮鼓的声音可就不一样了。你还记不记得，当时熊皮鼓被埋起来的时候，杨忠就带人打了过来，而我当时带人回来的时候，只有黑象一个人在。这前前后后，熊皮大鼓只有那一次离开过山上。玄香，我敢肯定，就是你和黑象联手动了我的熊皮大鼓。注意跟上，后头跟上了。团长，玄香可快到了。哎，范山呢？啊，其实现在抓杨毅不是最好的时机，抓了杨毅很有可能暴露我们具体的目的。啊，等等，那咱去干什么呀？范山，杨毅是我亲弟弟，如果说我不抓他，我就有嫌疑，我有嫌疑还怎么开展工作？哎呀，团长，你不开展工作谁开展工作？你对莽秋山最熟悉了，这要换成谁当团长我都不服。范山，我杨忠这么多年来做事不亏心，我生长在莽秋山，要对得起这里的老百姓。抓到杨毅，端掉莽秋山那波土匪，把宝藏献给国家。哎，走吧。大当家的，当时你也在场，鼓被埋了以后，你才得到了朝思暮想的藏宝图。你想想，这个鼓在沙子里埋了那么长的时间，多少会受潮变声的。不可能！熊皮大鼓是我们杨家的传家之宝，它长在我心里头，我到现在还记得，我父亲临终之前，他嘱咐我和我哥哥一定要收好了熊皮大鼓，可是现在鼓丢了，我还有什么脸面去面对我的父亲？玄香，我求求你，鼓在哪儿啊？如果鼓真的在你手里头，我杨毅只有最后一个小小的请求，那就是你一定要帮助我哥哥找到宝藏，完成我父亲的遗愿。爹，一而不孝，没有收好熊皮大鼓。玄香，我现在就陪着姑一起去了。下山了，要对徐香动手。跑步前进。是，跑步前进，跑步前进，快快。你没事吧，大当家的？没事。你枪法那么准，只擦破了我一点皮。现在你只盯着我。想过事情另有原因吗？大当家的，你有没有想过，这熊皮大鼓的声音不对，也有可能
是鼓槌不对。鼓槌？不可能啊，鼓槌我可一直藏得好好的。这莽秀山上的人你个个都了解吗？寻香，有什么话你跟我直说好不好？这珠儿一直害怕失去你，这一点你心里应该比我更清楚吧。珠儿不会，我对珠儿不薄啊，他可不会背叛我，不可能。你想想，这蛊是你的命根子，珠儿的命根子是谁？珠儿的命根子就是你。我想珠儿肯定也知道，只要他拿到了蛊锤，就一定能够控制你。这女人是必须要防着的。你什么意思呀？你现在连我都不相信了，那以后要真出了什么事儿的话，杨毅，你可别怪我以前没有提醒过你啊。要想知道熊皮大鼓是真还是假，也很简单。到底是什么办法？你说吧。就是敲鼓的时辰，你上山以后白天再敲敲，看看黑猿有没有反应，就能知道鼓是真还是假的了。谁？徐翔，是我。来了。把杨毅，你不要轻举妄动，注意周围的动静。杨毅，你快跑吧，杨忠他们带人过来了。寻香，你这次放我走，我杨毅记下了。你别说这么多了，快跑吧，那边。所有人散开，把院子给我围死。是。玄香，没事吧你？怎么是你？团长，人往南边跑了。追！是。死！追！杨忠。黑夏，怎么是你啊？赵连长，这都是一个狗窝的，怎么还互相咬啊？什么一个狗窝的？你跑得比兔子都快，是狗都追不上你。我还以为是山上的土匪要找寻香寻仇，我故意把人引开的。这可倒好，挨了自己的一枪。行了，别装了，就蹭破点皮儿。你说，我跟你说啊，你就烧高香吧，这也就是我们团长枪法准，指哪打哪。这换成我的枪，你早死了。行了，左卫生队。是是。哎，轻点轻点。哎呀，团长，怎么办？范山呢？你没看出来吗？他是装的，他是在给杨毅拖延时间呀。团长，那咱还得追呀，上哪追？你想，杨毅肯定是回莽秀山，他一定会绕过咱们布下的岗哨，咱们抄近路接住他。走。明白，跟上。寻香姐，为什么要放走杨毅？让杨忠抓了他不是更好？事情可没有你想的这么简单。如果让杨忠把杨毅抓走，那山上主事儿的可就是珠儿，他肯定不会跟我们合作。到时候咱们寻宝的事情就半途而废了。可是杨毅这么难缠，放了他对我们有什么好处？话虽这么说，可杨毅现在在明面上，很多人都知道他手里有图的这件事情，他可以做咱们的挡箭牌，
挡住像吴耀祖、王昆山那样别有用心的人，还可以帮我们拖住解放军。这样的话，咱们就不用直接面对吴耀祖、王昆山那样的人了。到时候鹿死谁手还不知道呢。团长，怎么办？这两条路都能上山，咱走哪条啊？走哪条路都一样。班长呢？啊，这样，你带所有人走这条路，让大家闹出点动静来，动静越大越好。杨毅听到动静，一定会往另外一条路上钻。我在那条路上等他。啊，你一个人啊？我一个人怎么了？我不经常一个人也没事吗？执行命令吧。是，所有人跟我走。我一早就是这么多年，是我这个当哥哥的不好。杨忠，真的安慰你了。你还记着咱爹，还能记得你有个弟弟，还记得爹让你照顾我。记得，咱俩小的时候就盼着爹出去打猎，爹每次打着猎物回来，还不给咱们吃，他要拿到市集上去卖。咱俩那时候啊，要能吃上一顿猪蹄儿，就跟过年似的，啊？对，我记得。吃半拉猪蹄就跟过年似的。对。可是为什么？为什么有人天生就能喝酒吃肉？啊？你告诉我。那我告诉你吧。我过够了这种苦哈哈的日子，我穷怕了。我就是要过那种天天喝酒吃肉。想有什么就有什么。怎么了？我错了吗？没错，想过好日子怎么能有错呢？可是小妮，咱们想过好日子，咱们也不能伤害那么多无辜的性命。你看看你的手，你的手上全是血，哎，老百姓的血。对，你说的对，
吃好喝的，能从天上掉下来，我就是要用我自己的这双手，靠我的这把枪把他们都打出来。哥，你从小就太善良了，说白了，你就是太傻了。凭什么呀？凭什么咱们吃了半拉猪蹄就跟过年似的？凭什么人家欺负咱们，咱们就得忍着？这个世界就是强者为王。